NBA 全明星首发阵容正式出炉，快船队竟无人入选，四巨头谁能挤进替补阵容呢？ NBA 官方已公布2024年东西部全明星首发阵容，西部全明星首发是亚历山大、东契奇、詹姆斯、杜兰特和约基奇。作为太平洋赛区第一，目前排西部第四的劲旅，众星云集的快船队没人入选全明星首发，这引发外界热议，也可见西部全明星首发的竞争非常激烈。要知道，西部第一的森林狼队同样无人入选全明星首发。 而西部全明星替补阵容七个名额的竞争同样激烈，从赛季表现来看，快船队四巨头中的威少因为角色牺牲铁定无缘，基本锁定一席之地只有科怀伦纳德、保罗乔治也有机会。而去年遗憾无缘全明星阵容的詹姆斯哈登今年很可能再次落选。要知道他在全明星得票中仅排西部后场，并列第六。在他面前无缘首发的还有斯蒂芬库里、爱德华兹和凯里欧文。 而且哈登此番媒体得票竟是零张，很难挤进全明星替补阵容了。